亏你还被我称为师爷，简直是死脑筋！公孙策一向有小诸葛之称，他能想到一，就能想到二，能想到二，就能想到三，以此类推。只怕大事不妙，形势会愈演愈烈。不知小侯爷可否听在下一言？你有好主意吗？小侯爷未曾走过江湖，不知江湖手段之奥秘。我们何不用借尸还魂的手段？什么叫借尸还魂？包大人出一趟远门，不能说走就走，必须将公务交代清楚，方能启程。我等可以赶在他们之前回到丰德县，挖开坟墓，另找一具面目已腐烂的处女尸骨，取代方素月。妙啊，简直是太妙了！这不应该说是借尸还魂，应该说是偷天换日，李代桃僵啊！这个主意不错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立刻动身。怎么，小侯爷也要亲自去？当然，我要亲眼目睹，确保稳妥无误，不再有任何破绽，才能放心。走。师弟，为什么我们两个不能去？好歹有个照应啊！如果你们与我同行，必定会误了脚程。不过，你们不妨随后赶来，或许你们能亲眼看见那个丧尽天良的狗畜生是如何胆大妄为、无法无天。白大侠，一路保重。我会的，四哥，方姑娘就有劳你照顾了。放心吧。公孙先生此计虽妙，然而却为何要在公堂之上当众说出？唯有当众说出，才能让凶犯心生疑虑。或许他会做出一些让人难以想象的动作，到那时罪证确凿，他就无法推赖了。倒是公孙先生设想周到。大人，召唤属下有何急事？你且随本府立刻前往丰德县。是。你如何确定那具尸体确实是处女之身呢？她才15岁，是一位退休官员的孙女，不幸暴毙身亡。她的家教极严，我敢肯定她是个处子之身。不过，这方素月的尸体，小侯爷该如何处置啊？将它剁成肉泥，丢到河里喂鱼。这样就永远死无对证了。天涯虽大，海角虽阔，但你已无处可逃了。白大侠，白大侠，请饶命啊！我想饶你，但不知我手上的无上宝刀是否允许？我先问你几个问题，如果你能据实以告，或许我会另作考虑。白大侠，请问，白大侠，请问，方素月送酒到你们侯爷府，你是否与邢三狼狈为奸，在酒杯内先行涂上迷奸之药？
说。行三毒药，我确实不知啊。不管你真知假知，你是否趁方素月药性发作、半昏迷之时将她奸污？是他自己药性发作，他主动的，跟我没关系。主动的？方素心的父亲到县衙告状，是否是你指使县令朱文仪将原告打成被告？白大侠饶命！白大侠饶命啊！先回答我的问题，我再考虑饶不饶你。说。是朱县令，他曾向我请教过。哼，既然是请教，那就一定错不了。白某再问你，方素心被糟蹋毁容，是否是你亲自下令、亲自所为？我当时一时气愤，我错了，白大侠，请你饶命啊，白大侠！你不是地位尊贵的皇亲国戚吗？你不是堂堂的安国府小侯爷吗？当你欺压善良的时候，你听到过他们求饶的声音吗？当你杀人害人的时候，你饶过他们吗？像你这种猪狗不如的畜生，若杀你1000刀嫌少，若剐你10000刀太累。今夜我白玉堂就要杀了你，以谢天下。只可惜玷污了我手中的至尊宝刀。白大侠，你刚才不是说要饶了我，放了我吗？啊！白某何曾答应过你？啊！更何况，就算是白某答应放了你，也只怕是我放，天不放；我饶，天不饶。赵世俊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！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不信，抬头看，苍天饶过谁？白玉堂，刀下留人。白大侠，手下留情，还是让斩护卫带回去，让包大人审理吧。世俊，如今你罪证确凿，法理难容，本府以大宋律例判你铡刀之刑。来人呐，龙突然自龙。开
欠债不还，还想连夜逃走？不是不还，是你们力上滚力，我们一辈子也还不了啊！我说过，只要你愿意跟了我二总管，老板面前一切由我承担。我也说过，像你这种人，我宁死也不会跟你。哼，像我这种人，嫌老子长得丑，是不是？你不只是丑，你还一肚子坏水。既然你认定我坏，我就坏到底，让你瞧瞧。兄弟，你们两个怎么说？是，二总管喜欢他，就由着二总管，我们帮您就是了。一切由二总管做主，我们替您把风就是了。于彪，你想干什么？死老头，老实告诉你，你女儿不管今天肯不肯跟我，反正我要她是要定了。滚开！爹，只要我不死，就不准任何人欺负我女儿。哼，那你就别活了。如果你现在改变心意，还来得及。死丫头，你以为老子是跟你闹着玩的？什么人？报上名来！你不配知道。不论阁下是谁，今天我们兄弟认栽了。只要你放过徐二总管，我们和周老头父女的债务就算一笔勾销。你们这算是求饶，还是跟我讨价还价？就算是求饶好了。就算是求饶，我也饶不了你。你们两个贪生怕死的帮凶，白某暂时记下你们项上的人头，滚吧！再不滚，白某连你们两个一起算上。你们不能弃我不顾啊！尔等鼠辈，哪有什么信义可言呢？他们当然是弃你于不顾了。起来，起来，跪下。姑娘，请告诉我此人是谁？他叫于彪，是三柳镇上当铺老板的二总管。逃跑的那2个，是帮着他为非作歹的手下喽啰。他们与你父女2人有何恩怨呢？没有恩怨，只是我们向当铺借了钱，谁知他们力上滚力，我们就是辛苦一辈子也还不了。借了多少？5两银子。借了多久？6个多月。他们让你还多少？要60两，还差5天，到了月底就要还80两，还不出来，就要逼我去抵债。原来是土豪劣绅，压榨穷人，高利盘剥。你不但为虎作伥，甚至落井下石，变本加厉。于彪对我一直不存好意，想逼我跟了他用来抵债。我们父女俩走投无路，只好连夜逃走。谁知后来的事我已经知道了。这位姑娘说的是真是假？说。是真的。不过，既然是真话，就没什么不过。现在虽然不是光天化日、朗朗乾坤，但也是繁星满天、皓月当空。
你居然敢杀人在前，又意图强奸在后！你果真以为天地神明能容得了你胡作非为？小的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哼，太迟了！你居然还想以后？风采，你自称白某，难道你是白玉堂？算你走运，没错，正是白玉堂。白某送你一句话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：下辈子，如果阎王爷还准许你投胎做人，你也要给我牢牢记住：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不信，抬头看，苍天饶过谁？走吧，宝儿。我已经养不活我自己了，再跟着我，只怕你也会被饿死。不如回到你原来的地方，也许还会有一条活路。走啊！你怎么不听话了？我让你走，你听不懂吗？走吧，在山里，你能找到的吃的东西，比这上还多呢。走吧。我知道你舍不得，可是我们已经走投无路了。其实，你我相依为命10几年，我也舍不得你呀。不行，我越是心软，你就越走不成了。宝儿，你学了一身耍猴的本事，回到你山洞的猴群里，说不定还能当个大王，远比跟着我强多了。走啊，回山里去，以后不准你再回来。你再不走，我就用石头砸你。走啊！
这只猴子明明舍不得离开它的主人，你为何非逼它离开不可呀？你不明白，有时候畜生比人还重情重义，看来这只猴子颇具灵性啊。是很有灵性，可是我已经养活不了它了。怎么连只猴子都养不活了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曾经在三柳镇上耍猴戏卖艺，我见过你。哦，你们两个都是三柳镇的人呢。我本来不住在三柳镇，大多都是在沙河县跑码头耍猴戏。最近，整个沙河县都在闹荒旱，所以才暂时在三柳镇落脚。我一路上听云儿说，三柳镇闹灾闹荒，缺米缺粮，几乎是民不聊生啊。没错，要不然我怎么舍得和我相依为命10几年的宝儿呢？这样吧，我本就打算去三柳镇看个究竟，不如你跟这只猴跟我一起去三柳镇吧。宝儿，也许我们遇到贵人了。我跟我爹原本开了一家小吃铺，可随着三柳镇的没落，每天上门的客人不到3、5个，小吃铺就再也无法支撑下去了，所以才向当铺借钱的。三柳镇是怎么没落的？不但三柳镇不行了，就连整个沙河县都是又闹荒又闹旱的。据老一辈的人说，沙河县原本很富裕，稻麦、杂粮在好的年头可以有2次收成。后来北方的风暴带来大量的尘沙，耕地就越来越平了。这不是主要的原因，关键还在于人。这话怎么说？整个沙河县的老百姓心里都有数，贪官污吏加上土豪恶霸，老百姓就像一头牛被剥了9层皮。这话倒也是，像我爹借了5两银子，8个月还不到就要还60两，还不出来就要逼我去抵债。你跟你爹不过是其中之一，还有比你们更惨的。我听说卖菜的徐老爹被逼得卖了老婆和孩子，最后还是一根绳子自己2断了。这也是那当铺朱老板干的好事。除了那个朱老板，还能有谁啊？这么说，这个开当铺的朱老板不但有钱，而且是没心没肝的土豪恶霸。不但是土豪恶霸，还大有来历。哦，沙河县的县太爷就是他的亲侄子。娘，孩儿不孝，10年寒窗，却名落孙山，不能光宗耀祖，婚期已定，却偏偏家人他属，不能为梅家延续香火，愧对梅氏先祖先贤。只能追随母亲于地下，但愿在九泉之下，能侍奉西前，略尽从未尽过之孝道，请母亲受孩儿一拜。
你我素昧平生，你凭什么管我的闲事？你年纪轻轻，为何寻死？不关你的事。任何事，当我决定要管的时候，就关我的事。你为什么要寻死？生已无欢，死又何惧？我的事你不必多管多问。你简直莫名其妙！你越是想死，我就越不让你死。你是三柳镇的人吧？难道你想死，也是和那个姓朱的当铺老板有关？你何以知道？你是镇上那个有名的书生？你认识我？镇上人人都夸你，说你书读得好，将来一定可以出人头地，为三柳镇扬眉吐气。你说错了，我的书读的根本狗屁不通。你们走吧，死不死是我自己的事情。你错了，让不让你死是我的事。你想寻死，必定有很多难以告人的内情，我也能猜出一二。不过，我要告诉你，我白玉堂在江湖上打滚，在阎罗王面前几个来来回回，到如今我还不想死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那是因为你怕死。你又错了，因为我知道，死有泰山鸿毛之分别。有些人为了保家卫国，壮烈而死；但有些人为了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，一时想不开而死。亏你还是读过书的人，难道你读的书读到屁股里去了？你说话好不文雅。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个文雅之人。你究竟是谁？白玉堂。没听说过。如果你听说过白玉堂3个字，你就不再是读书人了。走吧。走去哪儿？像他们一样，先回三柳镇再说。凭什么要我听你的？因为我的话，很多人要听。我若是不听呢？我就把你捆起来，挂在马鞍上，拖着你走。你简直是个疯子！只有像你这种想自杀的人才是疯子。走还是不走？白大侠是一番好意，虽然我跟他也是刚刚才认识，不过我知道他是一个有本事的好人。没错，我这条命，我的一身清白，全是他救的。有请张朝凤。是。老爷子，早。张朝凤早啊。昨天晚上，老爷子喝多了，还没看账呢。昨天晚上那2个妞儿，真长得漂亮，又会灌酒，搞得我现在还有点宿醉的。
眼下就要开市了，这账本儿还请老爷子先过过目吧。哎呀，不行，搁着。哎，二总管昨晚出事了，不知道老爷子可曾听说？啊？谁啊？于彪出事了？据说周家妇女欠债不还，打算逃往他乡。二总管呢就带人追去了，谁知道半路遇上一个爱管闲事的高人，多半亦是遭了毒手啊！啊？什么人敢管我们的闲事，居然杀了于彪？什么来路还没有打听出来，只知道他姓白。姓白？这事儿等大总管回来再说吧。老朝奉啊，我有一事想请教你。啊，是，老爷子，请说。昨天晚上，二先生派人过来，把话说得很明，说老先生要一幅画，叫什么？江行，出血卷。你看，你知道吗？知道，当然知道，那是南唐赵干的绢本呢。是上面还有南唐李后主的题字呢。怎么了？莫非有了着落了？对呀，我听说呀，这幅画现在就藏在我们镇里。有人把它藏起来了。云儿，这就是三柳镇大街。没错。想不到，居然如此的萧条冷落。那当铺呢？白大侠，过了大街拐角就是朱老板的当铺。大爷心情好吧？心情好。现在还不是帮你们的时候，走开吧。白大侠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我们先找家客栈落脚，你们带路吧。嗯。没人住，您要什么就有什么。那带路吧。请等一等，我在此处还有茅舍陋室一间，不必住在客栈里。我想先告辞了。你该不会又是个人头上三尺天，我将来是生是死，不劳您操心了。您二位总觉得眼熟，好像在哪儿见过。我们本来就是三柳镇的人呢。你以前难道没有见过我耍的猴戏吗？这么说，只有这位爷是从外地来的贵客。你要将他们两个好生安置，我要出去办点事儿。是。大气，等一切安顿好了，你带云儿去外面买2件像样的衣服，等我回来。哦，好的，白大哥。哎，二位客官，请。好。
你怎么又来了？你怎么又自杀了？我求求你，你别管我的闲事好不好？哼，我也求求你，你别动不动就自杀好不好？俗话说，蝼蚁尚且偷生，更何况你是一个堂堂正正的读书人，究竟有什么天大的事儿，非让你寻死寻活不成？你不懂，你不说，我当然不懂。好，我就告诉你，让你死了这条心，以后别再管我的闲事。好啊，那我就洗耳恭听。我从小胸怀大志，所以苦读诗书，精研韬略，原想将来能为朝廷效力，为苍生造福。可谁知道时运不济，苍天无眼，令我名落孙山。报国之道，并非只有功名一途，这只是其一。眼看贪官污吏当道，土豪恶霸横行，就拿这三柳镇来说，几乎是民不聊生。可是我却丝毫无能为力。这也不是你的错。谁说不是？大丈夫不能读书记事，不能保家卫乡，甚至连自己的未婚妻子也保护不了。孑然一身，两袖清风，简直如同废人一般。10年寒窗，铁砚磨穿，到最后才发现自己是一个一无所用的书生。活在这世上还有什么意义？不如一死了之，以求来世。你不让我死，反而打我如我，你究竟什么意思啊？我希望能打醒你这个枉读诗书的糊涂虫。人生在世，除了死之外，有很多大道可走。你以为你的死能解决什么问题吗？你死了之后，贪官污吏就不再当道；你死之后，土豪恶霸就不再横行；你死之后，三柳镇的百姓就能够不再民不聊生；你死之后，你的未婚妻子就能够回到你身边，陪你殉葬吗？唉，我白玉堂读的书不及你1%，但是我懂的道理却是你的10倍、100倍。堂堂7尺男儿，不敢面对生活的困难苦厄，却只想一死了之。你不仅对不起你的身生父母，更枉夺这满屋子的诗书。我呸！你究竟是什么人？你先别管我是谁，先管好你自己。我告诉你，事情分先后轻重。三柳镇的百姓民不聊生，贪官当道，恶霸横行，这件事我知道。对于这件事，我也绝对不会袖手旁观。10天之内，我必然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这10天，你不可能天天跟着我。我若想死，你也无可奈何。谁说我无可奈何？在我没有答应你之前，如果你再敢自我寻死，我就一把火烧了你们家的祖坟。我看你如何对得起你的父母祖先。我要让你生生世世都做个不孝不义之人。哼，你敢？我既然话说出来了，就没有不敢的，除非你敢一试。我要去办事，你要好好的给我活着，听明白了吗？你为什么偏偏爱管我的闲事？我白玉堂这一生只有2大嗜好，一是杀人，2是救人。我偏偏看中了你，不准你死。
这也许是上天注定的。当当，不错。咱们家当铺有个规矩，带兵器的不得入内。谁定的规矩？我们家老板。我也有个规矩。什么规矩？我不带兵器，不入当铺。少贫嘴，快把刀放下！只怕你拿不起这把宝刀。看来你是故意来找茬儿的。哎呦！干什么？这么大声，存心吓我一跳啊！我怕你干事太专心，不大声一点儿，你连眼皮子也不抬，怕你看不见。你想干什么？来你当铺还能干什么？当，不错。当什么？就当这把刀。当刀？你门口不是写着无所不当吗？二长风，二长风，这小子故意来找茬的是。我照规矩来当东西，为什么说是我来找茬的？这把刀，你当还是不当？只要值钱，当然能当。让我瞧瞧。小心一点，这把刀锋利无比，当心割破了你的手指头。嘿，好汉潦倒，英雄末路，连随身带的刀剑都要当了，说话的口气还挺狂妄的。这刀还行，想当多少钱？纹银5万两。5万两？哼，我没听错吧？少废话，少一个铜子儿都不行。一把上好的刀剑，也不过3、5两银子。你是得了失心疯，还是吃错了药啊？啊？这把刀，你当还是不当？大富贵比不上身体好，无忧无虑品尝心到老。看得透想得开，别爱计较，狂风大量开口笑。我朋友要比多仇人好，让人一步世界大多了。真心好，就能总会被看到，不需要急着让别人知道。承诺，友谊才是宝，强迫人情冷暖最明了。现在将谁傻瓜胭脂拨走，人会好心又好报。人生有什么才不算少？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。
好。